城堡系列的拱柱最大的特点就是精致的齿轮，复古文艺的齿轮设计给人一种精致的美感。其次便是多样的轨道，直线与曲线的轨道结合，增添了拱柱的可玩性。与此同时还设置了滚珠放置的圆槽，方便小朋友玩耍后收纳滚珠。城堡式的滚珠加上凹凸式的围墙组合，起到加固的作用，同时给人增添一份神秘感。